啊，所以啊，有一次这个巡抚啊，剧组下雨啊，他的部下呢拿那个伞盖给他，那照规定是不可以的啊，所以那个司仪啊说去盖，盖子去掉，那个巡抚啊就瞪那个司仪一眼啊，然后啊这个事情啊报上去了，皇帝下来啊把这个巡抚降级啊，所以什么叫祭祀啊？啊，现在呢我们大家不懂礼啊，所以在香港啊祭祖祭孔应该是这里的特首了。啊，所以在台湾全国性的总统当主祭官的，全国性的总统当主祭官啊，地方性的啊，那么看哪个县哪个市他那个地方主办，他当主祭官啊。像我们上个月啊在花莲县啊办祭祖，那我就去请这个花莲县长他来当主祭啊，那这个就很如法了啊，花莲县啊，所以啊那个花莲县政府啊他叫我们办这个啊，我说呢我如果请了你没来啊那你就失礼了啊。后来啊他很忙啊，从来大陆赶回去啊，感谢祭祖啊，所以我们就知道啊，哎呀他非常重视这一个啊，所以这个我们都要学习啊跟大家分享啊。那么我们这个唱念啊也要念啊，大家都要学习啊，这个维诺啊起腔，乐众啊是帮腔的，要送枪，要接枪啊！他起个枪，你要接那个枪啊。那么什么叫枪呢？字正腔圆，吐出来那个叫字，那个音拉下来那个叫枪，你要接那个枪，不是接那个字啊。而且你不能变音啊，刚才我听昏音啊，再接下去就变成啊了，那云的音怎么变成啊的音呢？就是你那个云那个把它那个音尾音把它拉下来，那个叫腔。以前我也不懂，也是跟着老菩萨乱啊乱 A 的啊，我也不懂。是2002年啊，在日本啊大阪上善寺啊，我就站在那边啊啦 A 啦，我们师父把我拉到旁边，你怎么这么唱的？师父啊。我说那个字拉下来那个，他说我们在台中联社啊都是这样学的啊，叫我去看京剧啊，以前在图书馆叫我去看京剧啊，那他老人家呢就要求我啊，我们其他师兄弟他也没要求，但是要求我就要改，我希望啊大家要注意啊，跟我这么多年了、啊不可以再这样啊，犯错啊。好，不耽误大家用斋时间啊，祝大家禅悦为食，法喜充满，阿弥陀佛。感恩诸法和尚慈悲开示，至诚顶礼三拜，不为礼。恭送诸法和尚。免诵阿弥陀佛。
恭送维罗越众法师，念诵